曾听说你们玄都子府的弟子祈雨十分灵验。确实如此，若逢多日无雨，刺史也会派人来请玄都山弟子下山祈雨。哦，如何祈雨？说来听听。用大瓮盛水，插上柳枝，抓一些蜥蜴来，放在水里。玄都山弟子环绕大瓮，口中默念：蜥蜴蜥蜴，吐雾星云，降雨滂沱，放如归去。笑话，这也能灵验？时灵时不灵吧？还不如本座掐指一球，立刻就有雨。燕宗主是如何做到的？天气预报，未来7天精准预测，祈雨不求人，你值得拥有。好吧，你赢了。